在只有摄氏8度的气温下，延前总统加盖先生的国丧格外的倍感哀戚。上午8点半，首先在荣总怀远堂举行大殓仪式。大殓之前，延前总统的至亲好友逐一入内瞻仰遗容。 严夫人刘其存女士因为哀伤过度，清晨5点在灵堂前祭拜之后，9尊寻医生嘱咐先行休息。9名子女除了老四严俊泰因身体不适缺席外，都围绕在灵堑旁泣不成声。盖棺后，由长子严俊荣带领行三叩首礼，大殓历时10分钟完成，随即进行移灵礼。在庄严的哀乐声中，灵车缓缓前进。 9点55分抵达举行奉安典礼的三军大学礼堂，由自商大员在礼堂门首迎灵，由黄白菊花装点而成的灵堂布置得相当庄严肃穆。左边墙上挂着李总统颁赠的褒扬令，右边则展示着延前总统生前获颁的30多座勋章，这是他一生为国为民奉献的记录。 10点10分，李总统、邓慧先生及夫人抵达奉安典礼礼堂，亲临致祭，上香、献花、诵读祭文，行三鞠躬礼，一切依国葬法进行。在家属行叩谢礼后，总统也一一向家属握手致意。随后，总统先行离去，奉安典礼正式开始，由李副总统原促主祭，21位至丧大员陪祭。 典礼中，先由8名党国大佬在灵柩上覆盖党旗，再由5院院长和总统府国大秘书长覆盖国旗，给予延前总统最高的殊荣。在总统府、5院、国民大会、各国外交使节团、驻华代表逐一恭祭完毕后，奉安典礼于11点15分结束。李总统、携夫人这时也再度亲临会场，主持起灵礼，并向延前总统行最后致祭。 随后，21响礼炮响起，在李副总统等21位至丧大员的执服下，灵车再次缓缓启动，前往五指山国军示范公墓安葬。送行的队伍绵延得好长好长。为了表彰延前总统生前对国家的贡献，内政部也通令全国下半旗一天，以致哀悼。 延前总统奉安之后，也为他淡泊明志、宁静致远的一生画下句点，不由得令人心起“哲人日已远，典型在素习”的追思。